我们身后看到的这几艘乐山尾轮彩号，几艘龙舟呢？其中有三艘是来自于乐山赠送给尾轮彩师的这样的一个珍贵的礼物。那这几艘龙舟的话是有故事的，它们呢是起源于我们今年3月份的时候呢，当时乐山市中区准备跟尾轮彩市缔结为友好合作城市。那么我们为了推动6月8号，也就是今天在尾轮彩市的这样的一个龙舟的比赛，我们想着能够让我们的龙舟比赛能够有更加好的这样的一个比赛的这样的一个装备，所以呢，我们把这个三艘龙舟，买了以后呢，运送到尾轮彩，专门赠送给我们尾轮彩市。那么等一会儿呢，这几艘龙舟，其中包括1号乐山尾轮彩号，就是见证我们乐山跟尾轮彩缔结友好景区的这么一个字号。远处呢，我们有乐山大佛号，有1号，乐山大佛2号，那这都是我们乐山大佛旅游有限公司赞助赠送，然后给我们尾轮彩市的。那这次活动的话，我们相信通过赠送龙舟这样的方式，双方共同来推动中华的文化符号，来庆祝这个特别的一个非遗传统文化节日，能够增进中兄的友谊，促进我们中兄两国更好的去合作。未来我们希望跟欧洲国家，尤其是匈牙利国家，我们持续建立深度的这样的一个互动的关系，大家共同搭建文化家这样的一个平台，来帮助双边更多的产品、更多的企业、更多的产业来互动，我们共创发展机遇，共享美好未来。文化走进欧洲，匈牙利，我们在这里。好。